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在看视频之前，请给我点个小爱心，您的鼓励是我进步最大的动力。自从阳了之后，很多朋友都有咳嗽、痰多、咳不出来的症状，喉咙特别的难受、不舒服。还有很多中老年朋友早上起来总有那么一口痰，甚至有一些喉咙里面有很多的痰，总是咳不出来。特别是一些肺气肿、慢支、慢阻肺的人群，喉咙里面特别多的痰。其实这个痰是怎么来的呢？如果你是这一类人群，一定要有一个认知，其实这个痰是湿组成的痰，不管它是湿也好，痰也罢，其实它们都是同一类的东西。那么这个痰湿是怎么来的？很多人认为这个痰湿是喉咙的问题，其实痰湿是肺的问题。在中医里面认为，肺是储痰之器，脾才是生痰之源。这个肺其实跟我们的脾有很大的关系。中医讲的脾，除了消化我们的食物，这个功能叫做运化水谷。除了这个功能以外，它还有一个功能叫做润化水湿。如果我们的脾虚了，那么润化水湿的能力就会下降，这个时候体内的水湿就会积聚下来，变成了痰，所以喉咙总有吐不完的痰。我们认识到这一点就知道了，所以我们治疗这个痰多的问题，就一定要健脾祛湿，把脾给健运起来，这样它的润化水湿能力才会强大，水湿少了，痰也就没有了。我们想要去除这个痰湿，就要用一些健脾祛湿的药物，将它们组合在一起，才能够把痰从根本的去除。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食疗茶饮，把这几种食材搭配在一起，简单的煮一煮当茶饮，这样就能够起到一个健脾又能够行气，还能够燥湿化痰的作用，只需喝一次立马就见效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块老生姜，生姜不需要去皮，因为生姜皮它是凉性的，生姜肉是热性的，两者一起食用才能够起到最好的综合作用。加入少许的清水，再加入1勺食盐，先把生姜表皮的细菌和杂质搓洗干净。生姜它不仅是一味调味品，它还具有非常高的药用价值。生姜味辛，性味温，具有发汗、解表、温中、止呕、温肺、止咳、解毒等功效，而且还具有醒脾、开胃、增进食欲等作用。民间还有句俗话说，早吃3片姜胜过喝生汤的说法，说明生姜应该是在早上吃比较好。一天之计在于晨，早晨是人体的阳气发生，所以我们要在早晨吃姜，相对能够补充阳气，提神醒脑是非常有效的。生姜入脾胃经，具有开胃、助消化等功效。吃生姜还可以驱寒，特别是当天气出现变化的时候，吃上几片生姜，能够通阳、泻寒、温脾、暖胃，激发脾胃的消化与吸收功能，散发体表的寒气，这样就可以起到预防感冒、咳嗽等作用。特别是对于一些胃溃疡、虚寒性胃炎、肠胃炎等病人，经常的吃一些生姜，能够有效的改善恶心、呕吐等症状。清洗干净的生姜，我们把它切成细丝状，然后放入盘中备用。再来准备一个新鲜的橙子，把它放入盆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同样也加入1勺食盐，把橙子表皮搓洗干净。橙子当中含有丰富的营养物质，除了含有一定量的糖分以及果胶之外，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以及多种微量元素。适当的吃一些橙子，可以起到很好的润肺、止咳、化痰、通气等作用。特别是一些急性上呼吸道感染所引起的咳嗽症状，食用一些橙子可以起到明显的改善效果。另外，我们这个橙子皮用来煮水喝，能够起到止咳化痰的功效，可以有效的缓解咳嗽、咳痰等症状。橘子表皮还可以促进胃肠道蠕动，使我们体内的毒素及时的排出。这个橙子皮中含有陈皮苷、纳可丁、
挥发油等成分，具有止咳化痰的重要作用。但这些有效的成分只能在高温条件下才能够被释放出来，所以想要用橙子来止咳化痰，一定要把橙子放入锅中煮。清洗干净的橙子，我们把它切成薄片，然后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再准备10克左右的百合。百合性寒，具有补肺阴以及清肺热等功效，有助于缓解阴虚肺热引起的干咳、少痰、咽喉干燥、声音嘶哑、咳血等症状。百合味甘，入心经，既可以养心肺之阴，又能清心肺之热，还有一定的安神效果，所以可以治疗虚热上扰引起的失眠、心悸、多梦、神志恍惚。尤其是在秋天，天气比较干燥，可以多食用一些百合，也可以帮助我们润肺止咳、防秋燥。百合用清水清洗干净，也放入盘中备用。再来准备5克的枸杞。枸杞在我们日常生活中是非常常用的滋补佳品，尤其能够滋补肝肾、益精、明目和养血。枸杞中含有提高呼吸道抗病能力的胡萝卜素，在人体内转化为维生素 A， 具有维持上皮组织正常分化和生长的功能。含量充足的时候，可以预防呼吸道感染，提高呼吸道抗病能力。所以我们在日常生活中可以多用枸杞来泡水喝，可以帮助我们增强身体免疫能力，帮助我们润肺止咳。枸杞也有非常好的润肺止咳的效果。把枸杞清洗干净，也放入盘中备用。接下来我们把准备好的食材全部倒入养生壶中，如果没有养生壶，也可以直接用锅煮，然后再加入大约1000毫升左右的清水，用花茶键给它煮上20分钟。制作视频不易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如果您觉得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您动动您发财的小手，给我点个赞吧。请在下方留言+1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时间到后，我们可以加入几颗冰糖，待冰糖融化就可以倒入杯子里面直接喝啦。冰糖也是可以入肺的，具有润肺、止咳等功效，对于肺燥、咳嗽、干咳、无痰、痰中带血以及咳喘都有一定的调理作用。这道茶里面加入了橙子，搭配百合，不仅可以理气健脾，还可以燥湿化痰。加入枸杞、生姜，还可以养肝、滋阴、润肺。尤其是在冬季，天气比较寒冷，经常会咳嗽、痰多，我们可以经常煮这道茶来喝，可以帮助我们润肺、止咳、化痰。老人孩子都可以饮用，长期喝对于肺部也是有非常好的保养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